舅舅决定去北都闯荡那年，金海正闹饥荒，家家户户把铁锅吊在灶台上当摆设。他想凑盘缠，没一家肯借。我妈知道这事后，就在灶房间里数铜板。妈，这是爸拉了一辈子黄包车，拿命换来的钱。我们少吃点，饿不死。你舅舅去北都是一辈子的事儿，耽误不起。姐，等弟弟在北都混出个人样来，一定回来报答你的大恩。10年后，舅舅成了金海的黄包车大王，16铺码头的人都围着他转，他却走到我妈面前。姐，我回来了。号外！北都发迹的黄班车大王陈振兴衣锦还乡，今日抵达闸北。妈，舅舅回来了。我当年就说了嘛，咱们弄堂里就属振声最有出息，你们还不信？现在看见了吧？振声在北都白手起家，现在是黄包车大王，黄包车行才开了几10家。舅舅！我忽然想起10年前，姐，我实在是没有别的法子了。为了去北都的盘缠，我把能求的人都求遍了。振声，这是20块大洋，拿去当盘缠，剩下的到了北都留着吃饭。妈，别省，出门在外不比家里。这是咱家全部的钱，是我爹拿命换来的，你不能给他。姐，等弟弟在北都混出个人样来，一定回来报答你的大恩大德。李嫂子，你男人在世的时候，跟我借200块大洋，白纸黑字签过字的。老三，我男人什么时候欠你200块？这事儿我怎么从来没听他说过？你现在不是听说吗？父债子偿，夫债妻偿，走到天边都是这个规矩。你们家拿不出200块现大洋，就拿宅一地来抵，天公地道。那是我们家的地，是留给阿林盖房子娶媳妇儿用的，不能抵。李嫂子，你今天在弄堂里不是挺大方的吗？20块大洋说给就给，眼睛都不带眨的。怎么，你弟弟是人，我赵老三就不是人了？你弟弟要盘是你倾家荡产都给，你男人欠的债就不认了？你要是觉得这借据是假的，尽管去巡捕房告。不过我劝你先想明白，你那个好弟弟前脚刚拿着你的钱出了金海，后脚就剩下你们孤儿寡母2个人，跟我耗得起吗？王家嫂子，这债确实是你男人的，你还不起债，那宅基地你就赔给老三吧。听说了吗？老陈家那个儿子在北都当上黄白车大王了，全国的产业多得数不过来。当了大老板又怎么样？亲姐姐还不是在这烂炉说棚里窝了整整10年。妈，你听见了吧？他如今天天西装革履，前呼后拥，我们呢？这破烂窝棚冷冷清清，连个野猫都不来。整座金海灯火通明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老少爷们儿，陈总这次回来不是探亲，是要在咱们闸北搞大动作。老三，什么大动作？快说说！虬江路沿线这一整片地皮，陈总全要拿下，盖新式李墨洋房。我这3间瓦房，还有你们的地基、造发间、亭子屋，全在征收范围之内。我的天，全征收，我们要发财了！疯了，真的要疯了！听说是按地皮算钱，1平方10几块大洋呢。我家那间灶旁租地皮，实打实有40几个平方，你算算，
拆迁合同什么时候签？你给打听打听，我孙子等着钱娶媳妇儿呢。哟，阿林，看什么呢？这整条弄堂都要拆了盖洋房，可惜呀，你们家这芦席棚子啊，连地皮都不是自己的。妈，舅舅回来是要开发虬江路，这事儿你知不知道？妈，你就这反应？虬江路那块地皮本来是咱们的，要不是你把20块大洋给了舅舅，赵老三怎么会觉得咱家有钱就上门逼债？地皮怎么会抵出去？咱们至于在这芦沙棚子里窝了10年吗？现在他回来盖新市里弄，整条弄堂的人都跟着沾光，就忘了咱们。好了，看到你舅舅过得好，妈就知足了。妈，舅舅过得好，咱们呢？当初是为了帮他，咱们才沦落到今天这个地步。现在弄堂里人人都在看咱们家的笑话，说你把全部家当给了弟弟，弟弟发达了连亲姐姐都不认。这鬼地方迟早要害死我妈。阿林，妈没事，别哭，妈一点都不疼。妈，妈，你为了他受了10年的罪，连命都快没了。他现在当了大老板，难道真的把咱们忘了？下午3点，陈公馆里都去啊！一家至少来一个，别迟到，迟到了可别怪好事没你们的份儿。嘿嘿，阿林，你们家就不用去了，反正你们也没地皮，去了也是白耽误功夫。陈总说了，这次补偿方案只针对有地契的人家，至于你们嘛，这柯静的死上卫视了，证据的平都乃一啊！亲姐弟又怎么样？人家发达了，谁还记得穷亲戚？当年那20块大洋，我要是扔江里，还能听个响儿呢。就是说啊，听说他弟弟当年借遍了整条弄红都没人理，就他傻，把全部家当都给了。现在好了，弟弟是大老板了，他不还是只能住这破芦沙棚子？妈，我去一趟陈公馆里。阿林，别去给你舅舅添麻烦。妈，到现在你还在为舅舅考虑？咱们住了10年芦丝棚子，受了10年窝囊气，我就想去替你问一句，当年你为他倾家荡产，他现在还记不记得？我家那间造爬间少说40平，起码值2000块大洋，少1分都不行。你听听说没？新市李梦要在后屋堂修个花园，我家那间亭子间正好挨着花园边，肯定要比别人多拿一份补偿。张老头，你别激我，我先来的。陈公馆，这还是我这辈子头一回进去。哟，这不是阿林吗？
你还真好意思来呀？都没你家什么事儿，你上赶着来干什么？听我们分钱心里痒痒？眼红啊？阿林啊，你看今天是弄堂里的大日子，没叫你家来。你要想跟舅舅团聚呢，等大会开完了，晚上再去找他叙叙旧，行不？给阿叔一个面子。朱保长，我不叙旧，我今天来就想跟陈总说几句话。穷亲戚吐苦水来了，你看人家正眼瞧他一下不？陈总，我今天来是想问你一句话。10年前，你跪在弄堂的雨里，求遍了整条街也没人肯借你1分钱。是我妈把家里最后20块银洋塞进你手里，那是我爸拿命换来的抚恤金，是我们家全部的家当，给你拿去当盘缠。你拿了钱走了。第2天，赵老三就拿着借据上门讨债。他说我爸欠他200块大洋，拿不出钱就拿宅基地抵。我妈去求朱保长主持公道，朱保长劝他，他忍了，宅基地抵给了赵老三。我们从亭子屋搬到芦溪棚子，一住就是10年。今天我站在这儿，不是来讨钱的，我就想问你一句，我妈当年把全部身家都压在你身上，这件事你还记不记得？我想舅舅肯定是不打算认了。他现在是京海的黄包车大王，手下几十家车行，几千号车夫。听说马上还要进军地产界，要在京海盖最大的新市李墨。这种人，20块大洋对现在的他来说，大概也就是一顿饭钱。陈总，要不要请这位先生先出去？他还是来了，怕我给舅舅添麻烦。姐，对不起，弟弟回来晚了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真生，别这样，姐坐旁边就行，这是你的场子。姐，这个位置除了你，没人配坐。10年前，我离开上海的那天晚上，在16顾码头等船，我跪在渡口的石阶上发了个毒誓，这辈子一定要出人头地，一定要风风光光的回来，报答我姐的恩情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我前脚刚走，后脚就有人拿着假件具逼上了门，用的由头就是我姐给我凑盘信这件事，觉得她出手大方，家里还有油水可榨，是我害了我姐。李师娘，那年我要去北都，挨家挨户求人借盘缠，走到你家门口，你说什么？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，去北都你能闯出名堂来？谁借给你脑子不好使？你当年说的每一个字，我现在一个字没忘，都刻在骨头里。朱保长，我去你家借钱的时候，你跟我说什么？朱保长，振生啊，你家这穷根子怕是断了骨头连着筋，这辈子都拔不掉了。我哪有钱给你？可第2天我就看到你给你儿子买了辆脚踏车，这也罢了。可我姐被人拿着假件具逼上门的时候，你做了什么？你劝她忍了。宅基地过户的时候是你亲手盖的章，我走之前还特意去跟你打过招呼，请你帮忙照看他们母子，你就是这么照看的？
这10年我在北都从拉黄包车起家，跟巡警周旋，跟帮会抢地盘，什么牛鬼蛇神我都见过。但你们这些人，你们明知道我姐把全部家当都给了我，你们明知道她孤儿寡母无依无靠，还是合起伙来把她往死里踩。你们比那些青皮混混更让我恶心。振生啊，咱们有话好好说。当年的事儿吧，大家也是各有各的难处，家家户户都不宽裕。你不宽裕？你在虬江路当了12年保长，哪家的宅基地过户不经你的手？赵老三那套下三滥的把戏，骗得了别人，骗得了你？你分明是看准了我姐身后没人，才敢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我刚才说了，我回来是还我姐恩情的。这新市礼亭我盖，这征收补偿款我发，可发给谁，不发给谁，怎么发，我说了算。你们当年怎么对我姐的，我一笔一笔都记着。我今天回来，不光是为了报恩，也是为了让你们尝尝钱到嘴边又飞了的滋味。陈振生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当年的事儿都过去10年了，你还翻旧账？你不能这样啊，振生！咱们毕竟是一条弄堂里长大的。姐，这500万的支票，还的是当年的20块。振生，这也太多了，姐不能收。姐，20块大洋是恩情，恩情是还不清的。这500万就是个数字，你拿着，弟弟挣的钱有1半是你的。阿离，这是给你的。舅，这太贵重了。人家陈总现在是大老板，500万都拿得出来，一套洋房算什么？就是啊，对咱们是天大的钱，对人家怕是9牛1毛。9牛1毛，你们只看见我今天拿得出500万，看见我送得起洋房。可你们谁知道，当年我姐给我的那20块大洋，我是怎么一块一块花出去的？振生，姐，让阿林知道，也让他们知道，那20块大洋不是让我去享福的，是把我这条命从鬼门关前拽回来的。我到北都的第1夜，身上只有你妈给我的那20块大洋。那天夜里，我从船上下来，北都的风像刀子一样刮在脸上。我身上没有亲戚，没有朋友，只有你妈给我的20块大洋。姐，我一定活出个人样来。那时候我以为20块不少，省着点花够我熬很久。可我没想到，在外乡人的地界，连喘口气都要花钱。外乡来的，租车押金10块大洋，每天车份钱5角，坏了自己修，丢了照价赔。10块？我听人说押金不是5块吗？那是本地人的价，你一个外乡人，跑了我找谁去？不租就滚，外头等着拉车的人多的是。第1晚，我还没挣到1分钱，就先交出去10块。那一刻我才知道，你妈塞给我的不是盘缠，是命钱。就那辆，明早天不亮出车，记住，车份钱少1角都不行。第2天一早，我天不亮就出车，可北都太大，我连东南西北都分不清。你他妈会不会拉车？老子让你去东城，你绕到哪儿去了？爷，我初来北都，不熟路，我马上问，马上问。就这样还敢来北都讨饭吃？那一天，我跑断了腿，没挣到钱，还摔坏了车。押金交了10块，吃饭住通铺买草鞋又花了几块。到修车的时候，
荷包里只剩最后3块。3块大洋，不修，明天这车跑不了。小子，留1块买馒头吧。人饿死了，车修好了也没用。人饿了还能熬，车要是没了，我就真没活路了。修！那天夜里，我把最后3块大洋都拿去修车。我饿了一整夜，饿得眼前发黑，可我不敢停，因为车坏了，我就真没活路了。姐，20块快花完了，可我还没倒下，我只要还有一口气，就一定往前跑。后来很多人问我，陈振胜，你第一笔本钱是多少？我说是20块大洋，那20块不是本钱，是我姐和阿林一家拿命换来的信任。阿苗，你妈给我的那20块，我一天都没敢忘。舅舅今天给你们的，不是施舍，是还命。房子在霞飞路上，3上3下，带一个天井和一个晒台，全部西式装修，热水梨、抽水马桶、浴缸什么都有，拎包就能住。姐，当年要不是我管你家借钱，你家宅基地也不会被抢走。我欠你一套房子，今天补上。霞飞路的独栋洋房啊，对咱们这些人来说，那是一辈子都挣不来的数字，可不是吗？你看这陈氏送这么大一份礼，连眼睛都没眨一下。赵老三，我的账算完了，你拿假借据逼我姐拿宅基地抵债，这笔账现在该清一清了。振声，不，陈总您现在是做大生意的人，您大人有大量，肯定不会跟我这种上不了台面的人计较吧？赵老三，你现在装得像条哈巴狗，10年前你第一次来我家时可不是这样的。是啊，我记得那会儿老三带了好多人，天天堵在门口呢。可不是嘛，那会儿多凶啊，现在倒会装可怜了。老三，我男人什么时候欠你200块？这事儿我怎么从来没听他说过？你现在不是听说了吗？老三，你也别太过分了。王家嫂子，要不你就让一步吧，地底了，人平安啊。这不就结了吗？早这样多好，非要闹，你们孤儿寡母的跟我斗什么？赵老三，我听人说了，你说我姐家的宅基地是你花钱买来的，手续齐全，合理合法。陈总，天地良心，当年确实是李嫂子自愿把宅基地让出来的，我这人做事最讲规矩了。规矩？你的规矩就是趁人家孤儿寡母走投无路的时候，拿一张假借据逼人家把全部家当吐出来。你的规矩就是3天2头上门堵人，不让出门买菜，不让出去拉车。你的规矩就是把孤儿寡母的他们从自己家的宅基地里赶出去。陈总，这话可不能乱说，凡事得讲证据。第一份，这是你当年那张借据的笔迹鉴定书，鉴定人是法租界巡捕房刑事鉴定科的周科长，他比对了我姐夫的签名和借据上的笔迹，结论清清楚楚，签名系伪造。第二份，这是10年前闸北秋江路宅基地划分底册原件，从县衙门档案局调出来的，上面白纸黑字写的明明白白，户主李秀兰，面积120平，
地价及审用费已全额缴清。赵老三，现在轮到你了，你有什么证据，拿出来给我看看。赵老三，你伪造借据上门逼债，强占我姐家宅基地10年，事实清楚，证据确凿。你在上面盖的3间瓦房，该拆就拆，你占了10年，该赔的1厘都别想少。大家伙都听见了吧？都看见了吧？陈振生今天回来就是来打咱们脸来的。他嘴上说的好听是回来报恩，实际上就是回来报仇的。他心里头记了10年的仇。你们的征收补偿，他压根儿就没打算给你们1分钱。他今天能整我，明天就能整你们。你们还在这做春秋大梦呢。陈振师，你不能把整条弄荡的人都记恨上吧？我们判真守判了多少年了？就是你不能这么办事啊！就是你不能这么办事啊！振生啊，做人不能忘本呐！你现在是发达了，可你也是从这条弄堂里出去的。你回来欺负我们，传出去你脸上有光。振生，我看这事儿你就让一步算了。你陈振生现在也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别让人说你发达了就欺负穷乡亲，为了几块地皮跟街坊邻居翻脸，不值当。你们这群人，当年把我孤儿寡母往死里踩的是你们，现在眼红跳脚的还是你们。我跪在雨里求你们高抬宽手的时候，你们谁站出来说过句公道话？现在你们要我弟弟让步，你们有什么脸面开这个口？臭拉车的，跑快点儿！拉这么慢，等会儿冻死了，1分钱都不给你。爷，您别气，我马上了，马上了，我得攒钱，我得攒钱回听海，我姐还在等我。各位爷，求求你们，我媳妇儿难产，血流了1炕，医馆在东城，求你们谁拉她一趟，多少钱都行。这雪太大了，东城那段坡路车轮子根本上不去，去了怕是连人带车都要翻沟里。别在这儿嚎，大雪封街，谁去谁找死。我给钱，我把家里锅都卖了也给钱，求求你们救救他。振生，你疯了！这天出去，你2条腿都得废。我姐也是女人，要是她有一天在这种时候没人帮，我会恨一辈子。我怕我活不到医馆。嫂子别怕，你只要坐稳，我就是爬也把你爬到医馆去。推，往上推。我不能停，我姐还等着我回去。恩人，你救了我媳妇儿，也救了我儿子的命。别叫恩人，以后你儿子长大了，告诉他，穷人也得帮穷人。就是他，南边来的陈振胜，昨夜大雪，是他把我媳妇儿拉到医馆的。小子，往后在北都，有人点名坐你的车了。姐，我好像终于站住脚了。姐，别动气。
睁开你们的眼睛，给我看清楚！我要是真不想让你们好过，大可以把项目往南挪5里路。那块地皮是我自己买下来的，1分钱都不用赔给你们。我为什么把方案带过来？因为我陈振声做事一码归一码，该清算的清算，该补偿的补偿，补偿标准比你们想的市价只高不低。你们自己拿眼睛看。老天爷，这地价1平方居然能拿到这么多大洋，这可比我们想的还要高出3成啊！姐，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，我们走。陈振声，你不能就这么走啦！方案都拿出来了，你倒是给句准话啊！振声，你回来，咱们再商量商量啊！舅，这车里真干净，味道也挺好闻。这跟黄包车硬邦邦的木头座位，完全是2个世界了。振声，你回来，咱们再商量商量。姐，对不起，补偿款我本来打算发给他们的，虹口那边的地皮我前年就拿下了，比虬江路这边大1倍都不止。我准备了30万大洋做征收补偿，方案都做好了，但我改了主意。他们刚才那些话你也听见了，说我忘本，说我发达了就欺负老百姓。当年他们把我踩进泥里的时候，没想过要靠我吃饭，现在看我有本事了，又摆出一副受害者的嘴脸来。我陈振声不是圣人，钱是我1块大洋1块大洋拿命挣来的，我想给就给，不想给就不给。姐不替你拿主意，你想怎么处置就怎么处置。姐只希望你能按自己的心意活着。你不欠他们的，也早就不欠姐的了。妈，你看那块铜招牌，可真气派啊！这整栋楼都是你舅舅的。姐，阿林，咱们进去看看。陈总，您回来了。姐，1楼是做日常流水的，每天光是收上来的租金，这3把算盘就得从早算到晚。哎呀，这得是多少钱进出啊！看得我心慌。舅，咱们车行到底有多少辆车啊？全京海，只要有路的地方，就有我振声车行的黄包车。等会儿上楼，舅舅慢慢告诉你。舅，第1间车行也是这么气派吗？第一间车行，连这间账房的半个角都比不出。3辆破车，1个漏雨棚子，下雨天账本都得抱在怀里睡。振声，你真自己开车行了？不敢叫车行，3辆破车，1口锅，1个棚子，能给兄弟们有口热饭吃，就算开张了。别家车行1天抽7成，你抽几成？3成，剩下的归车夫。病了，车份缓交；家里人去世，车行出1份丧钱。你这么抽，自己还挣什么？我也是从车轮子底下爬出来的，我知道1天拉不到钱，晚上肚子有多空。你们跟着我干，我不敢保你们发财，但我敢保，你们拉1天车，至少能吃上1顿热饭。要是死在路上，家里人有人管。
谁让你在这片开车行的？知道这是谁的地盘吗？车是我的，人也是自愿跟我干的，我没抢谁生意。你抽30%，坏了规矩，别人还怎么吃饭？松手！不松！这车是兄弟们的饭碗，你们砸车就是砸他们的命，要砸就先砸死我！先生，我不要替自己喊冤，我只想让全北都的人知道，有人不许穷车夫吃热饭。号外！新车行遭帮会打砸，穷车夫报车护命！承蒙相托，此生绝不负各位。这块招牌不是我一个人撑起来的，是几千个车夫一趟一趟拉出来的。振生，这些年你也没少遭罪。姐，遭罪不怕，怕的是遭了罪还没活出个样子来。振生啊，这地亮得跟镜子似的，踩上去真作践了。姐，这是咱自家的地皮，你想怎么踩就怎么踩，往后这就是你弟给你们撑腰的地方。姐，阿林，进来吧。姐，房子离这里走路10分钟，霞飞路安乐坊3号，家具都买齐了，连被褥都是新的，你今晚就能住进去。阿林，你要是不嫌职位低，来公司做吧，从基层做起，能学多少学多少。舅舅，我来。小陈，带阿林去运营部，从调度助理做起。王先生，请跟我来。小王先生，被这场面震撼到了吧？这可都是陈总这几年不声不响在金海囤下的地皮，整整10几块啊！方经理，最早的地是什么时候拿下的？最早的一块是7年前拿下的，那时候陈总还只是个只有3间车行的小老板，可他就敢把全部身家都压在闸北一块没人要的烂地上。当时那个地区和其他区所有地产老板都笑陈总疯了。结果呢？现在那块闸北的烂地，地价翻着跟头往上涨，涨了10倍都不止。陈总看地的眼光那是这个。小王先生，你以为陈总看地靠的是运气？这是什么？振生车10年来的跑线记录。别人看地皮看的是报纸行情，陈总看地皮看的是车轮印子。你看这里，3年前那边一天只有30趟车，后来沙场开了，码头扩了，一天涨到200趟。去年冬天夜里11点还有工人叫车回棚户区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那里人越来越多。对，人多就要吃饭，人多就要住房，人多就会有铺面、有学校、有医院，地价不涨天理难容。还有这块，陈总还没拿地之前就让车夫每天记，一天有多少客，什么时辰最多，客人是工人、学生还是买办，整整记了2年。那些洋行地产商坐在咖啡厅里谈行情，陈总却是从泥路上、车轮里、车夫汗里看出了这座城往哪儿涨。陈总常说，地皮不会骗人，路上的人也不会骗人，车往哪儿跑，钱就往哪儿流。所以舅舅不是从车行转去做地产，他是把车行跑出来的整座城市画成了地产图。原来舅舅的资产是他从黄包车轮子底下一寸一寸丈量出来的。10年前的时候，地皮才多少钱一亩，现在多少钱一亩？陈总那时候就敢压估，这不是眼光是什么？后来我也在运营部干了整整1年，从最开始连调度表都看不懂，
到后来能独立排定全市几十家分行、几千号车夫的班次调度。小王，别以为你是陈总介绍来的就能混日子。这是上个月的调度记录，3天之内给我全部整理出来，按车夫、线路、时间段分类，做不完别下班。新来的，看着白净，怕是干不过3天。卢老头是有名的恶人，管他是谁的亲戚，照样脱层皮。陆师傅，您放心，做不完我绝不下班。装什么勤快？陈总外甥还能真在这儿熬？等着看吧，调度这活儿不是会写几个字就能干的。对，10辆车去16股码头，6辆车去北站，西苑门口留4辆。你们振生车双怎么办事的？北站今天来了2车外地客，1个车都没有。我们东家在站口等了半个钟头。王先生，码头那边根本没船靠岸，我们10辆车空等1上午，1文钱没挣。你把北站和16-5的客流看反了，你在纸上画错1条线，底下几十个车夫1天饭钱就没了。调度不是写字，是管人家的饭碗。今天是我错了，这是你们今天空跑的损失，我赔。王先生，这怎么行？您是陈总外甥，我们哪敢要您的钱？我错了，就该认。赔钱容易，长记性难。今晚把北站、码头、戏院3个月客流重新统计一遍，明天交给我。是。调度管的是饭碗，不能错。北站晚点的3班火车一起到了，站口全是客。原本派去的车被雨堵在霞飞路了。陆师傅今天病倒了，这可怎么办？别慌，西苑散场还有半个钟头，把西苑门口的10辆车先调去北站。码头今晚风大，船不会靠，把码头那边的8辆空车也调过去。可霞飞路那边的客人怎么办？霞飞路有电车，短时顶得住。北站那些外地客带着行李，在雨里站久了，明天报纸就会骂振生车窗无信无义。贾哥，打电话给西苑点，张姐通知码头点，小陈哥，麻烦你去厨房，让人熬2桶姜汤送到北站。车夫淋雨拉客，不能让他们冻倒。好。去租界的排左边，去市区的排右边。带孩子的先上车，行李多的2辆车一组。小伙子，谢谢你啊！坐稳了，马上送您回去。王先生安排的明白，兄弟们跑起来！今晚调了多少辆车？36辆，北站滞留客全送走了，没有1辆车空返。王经理，这一仗调得漂亮。那一晚之后，运营部再也没人叫我陈总外甥，他们开始叫我王经理。我说王先生，看农村的也算个体面人，放着大洋王不去住，跑来租我这8平米的阁楼，1个月租金可要15块大洋呢。这楼梯底下斜顶的，下雨天闷死人。阿婆，我舅舅给我妈的那套洋房是他的情分，我是个男人，得自己先凭双手站稳了再说。哼。阿离，你在运营部干了1年，调度、排班、修车，跟客户谈合同，该学的都学了。现在我想让你去地产部。舅舅，地产部现在这1年来，京海的地价涨疯了。这一片的地皮
3年涨了5倍，那一块涨了3倍，连闸北那种棚户区都翻了2茬儿。地产部现在缺一个懂现场的人。你在闸北棚户科待了10年，知道房子该怎么盖。我想让你去做现场经理，负责项目的施工监督。占地60亩，300栋新式李木洋房，带花园、带晒台、带抽水马桶，是金海近5年来最大的地产项目，总投资150万大洋。舅舅，我来。不拆了，30万大洋的拆迁款啊，全废了！老天爷啊，这可娘我怎么活啊！项目往南挪了整整5里地，占的那边的地皮跟咱们没有半点关系了。我打听过了，那块地，陈振兴3年前拿下时才花了8万大洋，现在光地价就涨到了30万，人家根本不稀罕咱们这儿，都怪赵老三那个黑心货。要不是他10年前干了那档缺德事儿，陈老板能把项目挪走。对，还有朱保长那个老王八蛋，当年收了赵老三的好处当睁眼瞎，现在害得整条弄堂跟着他一起倒霉。朱保长，你给我开门！我孙子等着这笔拆迁款娶媳妇呢，你今天必须给大伙儿一个交代。陈总，闸北弄堂的那些街坊都在楼下闹着要见您，说想求您把项目挪回来。您看，不见是。阿林，阿叔来找你，是想让你给带句话，给你舅舅带句话。你舅舅那新式里弄的事儿，弄堂里的人都后悔了。那天在大会上说的那些话，是赵老三挑的头，大伙儿一时糊涂。阿林，看在都是一个弄堂里长大的份上，你能不能跟你舅舅说说，我们给他认错，让他把项目挪回来。当初赵老三拿着假借据上门逼债的时候，你帮他摁了章。我妈去求你主持公道，你说忍一时风平浪静。我们母子俩因为你那句话，在卢斯棚子里住了整整10年。你现在跟我说看在同一个弄堂的份上，你当年看我妈的份上了吗？你当年看在我们孤儿寡母的份上了吗？所以现在我凭什么帮你？帮了你，就是对不起10年前的我，对不起10年前被你们合手从自己家里赶出去的我妈。舅舅的事我管不了，你回吧。阿烈，老三，你疯了！大半夜跑我这儿来干什么？我完了，你也跑不了。你胡说什么？当年的事都是你逼我的，我只是盖个章。少跟我装！当年我送你的50块大洋你没拿，宅基地过户那天你没亲手摁章。我告诉你，陈振生要是真把旧底册翻出来，咱俩一个都别想干净。那你想怎样？当年那份过户副本，烧了它，只要烧没了，陈振生手里的东西就少一份凭证。烧凭证？不行不行！你现在不烧，等陈振生腾出手来，有我俩好看的。赵爷，事先说好，我只开窗不拿东西，出了事儿别供我。少废话，办成了给你20块大洋。找到了，手别动。赵老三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伪造借据强占宅基地还不够，现在还想纵火。我只是进来找东西。这些话留着去巡捕房说。三爷，不好了，大少爷被抓了，档案房外头早就有人守着。完了，这回真完了。陈振生，你这是要把我往死里逼啊！谁敢来动我的房子？不就是一张大律师的破信吗？限我30日腾退，
还要赔偿10年占用损失5000大洋，我呸！赵老三，陈总让我通知你，这块宅基地已经被项目正式征修，地契也已经过户回李秀兰女士名下。你说什么？过户？征用？那我应得的拆迁补偿款呢？补偿款已经直接打给了户主李秀兰，跟你赵老三没有任何关系，1分钱你都拿不到。哈哈哈，忙活了半天，到头来1毛大洋都没捞着，活该！强占人家宅基地10年，这就是报应。阿林，律师刚刚亲自放了话，这个案子在相关地和县衙都备案了，证据铁证如山，根本没有任何悬念。需要多久能彻底收回来？快的话3个月，慢的话半年，那块宅基地就会干干净净的过户回到李嫂子名下，而且已经另外立案审理，强占他人资产10年。哼，这一次够赵老八在局子里喝一壶的了。等房子盖好了，院子里要种一棵桂花树。爸，还有栀子花，那秋天的时候满弄堂都是香的。那秋天的时候满弄堂都是香的。爸，你没等到那一天，现在我等到了。小王经理，地皮已经清出来了，您看这接下来咱们怎么个弄法？图纸是我自己画的，不复杂，大平层，青瓦白墙，前面留个院子，院子里留一小块地。小王经理画的真好，不过这底下的老地基要不要刨出来重新打？毕竟都10年了。在老地基上盖，一块石头都不许动。得嘞，听您的，老地基一点都不动的，兄弟们开工！小王经理，40多天大功告成，您瞧瞧，这青瓦白墙在咱闸北绝对是头一份。好，工钱我1分不少。今晚我请全体兄弟去吃大餐。哟，秀兰，可把你盼回来了！快瞧瞧去，你家阿林给你盖的大房子真气派呀！王婶儿，我这也是刚从市区里赶回来。阿林这孩子非说要给我个惊喜。红的真是新油漆，咱们自己的新大门。妈，你看，我完成了爸的愿望，给咱家盖了大房子，还种了桂花树。桂花树，真是你爸念叨了10年的桂花树，他要是能看见，该多高兴啊！好，比妈想的还要好。妈，过2天我陪你去城隍庙，买2盆花摆在窗台上，栀子花还是茉莉花？都买。到时候再买点菜，叫你舅舅也来，咱们一家人好好吃一顿饭。妈，风大，别着凉了。这尺寸不对啊！停下！全部停下！拆了重来！哎呦，小王经理，这天都没亮呢，您就来挑刺儿了？大伙儿干得正起劲儿呢，您这姓停，耽误了工期，谁负责呀？少跟我扯工期！这批钢筋的标号根本不对，你拿细了1号的钢筋往里头混，当我是瞎子吗？拆了重绑！小王经理，
这差1号2号的浇在混凝土里，谁看得出来？差不大就行了，何必这么较真儿呢？差1厘都不行，这是要住人的房子，不是你们糊弄鬼的草台帮子。看什么看？都给我听王经理的，拆，重新绑！陈总，您家这个外甥真是块做地产的天生料子。阿林，你比你舅舅强，舅舅当年是被人逼到绝路才拼出来的，你是自己一步步走出来的。舅，我想回闸北盖房子，用我自己的钱。去吧。黄包车之王再出手，新城伐地起！这根本不是一个楼盘，这是一座城啊！陈总说了，这个项目叫振生新城，他要让全金海的人看看，一个拉黄包车出身的，能在这座城市里留下什么样的印记。10年前，我舅舅跪在弄堂青石板上求盘处，膝盖跪在积水里，整条弄堂的人都把门关得死死的，没有一扇窗户为他打开。而现在，他要让这整座城市都记住他的名字。阿林，你知道舅舅当年在16铺码头等船的时候想的是什么吗？我在想，要是我这辈子都出不了头，我就跳进江里不回来了。可我又想，我姐把全部家当都给了我，20块大洋，她连眼睛都没眨一下。我要是就这么死了，对不起她，对不起那20块大洋。当年你妈给我20块大洋，我到了北都，押车、修车、交罚钱，这花的1块不剩。后来我拼了命拉车，挣回第1块大洋的时候，就把它收藏起来了。最难的时候，我饿得3天没吃饱，几次想把它花掉，可我没舍得，我怕花完了就忘了自己是从哪儿来的。舅，这我不能要。拿着，舅舅不是给你钱，是给你提个醒，以后你会管更大的项目，会见更多的钱。可你要记住，咱们家不是从金山银行里出来的，是从这20块大洋里熬出来的。舅，我记住了。再有钱，也别忘了穷人的冷；再有本事，也别忘了你妈当年跪在泥水里的样子。你们俩站在院子里干什么？进屋吃饭。走，尝尝你妈的手艺，这味道，舅舅想了整整10年。舅，今晚咱不醉不归。振生，多吃点儿。这些年在外面风里雨里的，人都受脱相了，回了姐这儿就当是自己家。姐，你也喝汤。往后弟弟有钱了，天天让你和阿林吃好的，再也不受一丁点委屈。妈，房子盖好了，桂花树也种下了，等明年秋天，咱们这满院子都是香的。香，肯定香。你爸要是看见你今天这么有出息，他在九泉之下也该笑出声了。这座城市，我们娘儿俩终于有了一块属于自己的地方。不大，120平，足够了。